嗨，我是雪莉，今天要来介绍香水界男香的高富帅，就是宝格丽的 La Gemme 男士香水的 Tiger 这个香水。哇，他们家宝石系列的包装真心美，我虽然没碰过，但是我连看照片都觉得意乱情迷，好美呀！如果你爱香水又爱宝石，你怎么能错过宝格丽的宝石香水系列呢？那他们家的这个 La Gemme 男士香水是宝格丽珠宝世家奢华香水尊荣系列。那这一款 Tiger 呢，是2016年推出的，叫做宝格丽味精宝石香水。这款香水呢，你可以看到黄色跟棕色的线条交互变化。那它是说，这个虎眼石呢，能够汇集宇宙的力量，带给男性沉稳跟力量。这个宝石 Tiger 被称为能够看到一切的石头，闪闪发光的金棕色虎眼，从地球跟太阳的震动中汲取能量，为香水注入的力量，就像香水的名字一样。这个明亮的石头灵感来自于猫科动物，传达了伟大的印度战士的火热勇气、行动与精神的力量。那这款香水开出是什么味道呢？它开出就是明确的柑橘香调，葡萄柚的香气，那种水分、橘色果肉、果汁充沛的葡萄柚非常明确，酸味中呢带有一丝的青涩感跟甜味，非常清新好闻。一个小时之后呢，生姜的气味会加入，更提升了那种清新感。两个半小时之后呢，葡萄柚才会稍微减弱，剩下一些果香气，取而代之更加突出的是木质调的香气。这个木质调越往后会越来越强，但是因为这个木质调一直都有这个葡萄柚隐约的香气在衬底，所以非常的好闻。它的木质调呢，不会给你那么沉重沉稳的感觉，这整体的香气呢都会有一种明亮感，充满活力的感觉，又充满活力又明亮，可是同时也沉稳的那种男性的力量，很棒。这个香气跟之前我分享那个 Bulgari 那个沉醉诱惑比起来，我觉得差太多了。他们的宝石系列至少这一款让我非常的想再尝试他们奇宽系列的宝石香水。第一个呢，他们包装真心美，比起沉醉诱惑那种五彩缤纷的啊，我可能更喜欢这种宝石型的包装，非常喜欢。然后这款香气呢，我真心爱了，这个柑橘配木质调的香气呢，非常的好闻。我本身就是葡萄柚香气的爱好者，那它这里呢调入了生姜的气息，让它更清新，最后用木质调来代替那种沉稳的感觉，整体都很棒。虽然香气结构不是非常非常的复杂，但香气真的很好闻，非常清爽可口，超级明亮，有活力又沉稳。我非常推荐大家一定要尝试看看这一款香水，还有他们其他的宝石系列，我也很期待宝格丽的宝石系列呢。至少这款香水我是非常喜欢，更加引起我的兴趣，很想要尝试他们家其他的香水。那今天就是一个我个人对这个 Tiger 的不客观心得啦，那不知道大家听完以后会不会对这个宝石系列也是充满了兴趣，至少我是啦。那希望今天的影片你们喜欢，那你们也会对宝格丽的香水宝石系列很有兴趣吗？你有闻过他们的香气吗？最喜欢的香水是什么呢？都欢迎你留言告诉我。喜欢我的影片订阅按赞分享还有追踪我的 IG 哦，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再见啦，拜拜。